等一下，好，开始。这是从上上镜，等一下再打开看一下。好，开始。左脚是好，左脚是踩这个夹子，看看左脚，右脚是电机，脚尖往下压，电机走，脚后跟往下是电机停啊。然后把这个一片对齐，看到没？对齐以后，右手和左手相差啊，跟着肩相差1.5公分，拉3角。左脚把夹子踩起来以后，把这个肩对准这个挡板里侧放进去啊，放进去，右手稍微往上低一点。低一点以后，片子往前带一点，然后右脚轻轻踩，10个2针，吃完以后，然后这个手2个片子2只手抓，手怎么抓？3个手指头抓住，食指在前，大拇指在里侧，记住3个手指头永远不能往前，它是永远往后，只有这2个手指头在前，啊，捏住片子以后，放夹子的时候，这个夹子你看里边有两个口，2个片子往那2个嘴里边喂，看见没？喂住以后，手往后走，然后片子不能使劲往后拉，也不能放松，啊，均匀一点以后，这样踩电机的时候，手看到没？捏着这个片是往前送，是送片跟着机器走啊。如果说你这个片子我在拿着的时候，我掌握不住这个平度的时候，可以看这个位置啊，2只手拿住，看稍微有点距离，以它啊为一个点，拿这个点哈。你先不要着急，你看先慢慢往前走，去找这个感觉啊。走的时候手往后退到哪？捏着这个腋下啊，再推齐往前走，走到这个位置的时候，离夹子还有半公分的时候，机器停掉，脚后跟压住，机器停掉要把夹子踩起来。踩起来以后，这个时候食指啊要把这个线头压下去以后把这个对齐，拉平往前走进去，让腋下吃过去以后啊。吃过去，2只手捏住这个片子，再放到夹子里面，啊，这个时候左脚哈就不要去踩这个夹子了，这个夹子工作的时候就夹着它，右脚开始去踩这个电机往前走，看到没有？往前走，看到慢慢你看手看往前你送这个片，啊，往前走到后面的时候，这个螺纹这个位置哈，你看对齐走，好，进到夹子里面的时候，把夹子踩起来，把这个螺纹后尾看对齐，不是捏底下，也不是捏太大，捏着这个角。然后把这个东西手带住，左手去扶着这个片子啊，往前走，啊，走到这个位置的时候，看好了哈，这个位置啊，左手干嘛？左手在底下哈，这个现在它低下去，你看我这一顶起来了吧哈，然后顶住它以后，这个右手先不要松，先捏住，左手顶，然后出去，啊，手在底下拖住这个一片，不要去扯，也不要往下拉，是拖住它，拖到前面，好，这个一片出来就可以了。如果说刚刚那个位置你手不顶的话，它出来它这个位置啊，就会是一个8字脚。静电这个不要拿掉啊，静电不要拿掉。如果说你这个摩擦有静电的时候，这个不要勾掉，就这样挂住，然后一片下一个接上就可以了。